的工作是在一个农会里面做，在推广部做，让我生活中很多事情，我以往都会觉得，逃能够拖就拖，或是能够避就避。但是我到三大基跟戴妮体以后，我觉得面对是唯一解决的方式。原来只跟同事相处，现在必须跟400多个妈妈相处，会觉得效率比较高。我是黄美惠，是农会家政班的指导员，我是三大基人。